第一课，很高兴见到你。嗨，对不起，你叫什么名字？嗨，我叫莎拉。你叫什么名字？我叫亚历克斯。很高兴见到你，莎拉。也很高兴见到你，亚历克斯。那么，今天是什么把你带到这里来的？我只是在办点差事。你呢？我要和朋友见面喝咖啡。我们已经有一段时间没有赶上了，所以我很期待。这听起来不错。那么，你住在这里吗？是的，我愿意。我在这个街区生活了几年了。你呢？我住在几个街区之外。这是一个有很多商店和餐馆的好地方。是的，我喜欢这个街区。总有一些事情要做或看。当然。好吧，很高兴见到你，莎拉。也许我们会在某个时候再次碰面。你也一样，亚历克斯。祝你有美好的一天。第二课，看电影。嘿，你看过刚上映的新电影吗？不，我没有。这是什么电影？这是一部名为《Good Vibes》的喜剧。我本来想在本周末看的。你想加入我吗？当然，这听起来很有趣。你想什么时候去？我们星期天晚上去怎么样？电影从晚上7点开始。对我来说听起来不错。你想在哪里见面？让我们下午6点45分在剧院见面，这样我们就有时间买票和零食。好吧，这对我有用。我很期待。我也是。星期天在剧院见。到时见。第三课，今晚出去吃晚饭。嘿，你今晚想出去吃饭吗？当然，你想去哪里？市中心那家新的意大利餐厅怎么样？听起来不错。你知道怎么去吗？是的，我想我们可以乘公共汽车或者开车去那里。你更喜欢哪一个？我们坐公共汽车吧。这样更方便，我们不必担心会找到停车位。好吧，这是个好主意。你知道我们需要坐哪辆公共汽车吗？让我看看手机上的日程安排。看来我们需要从主街的车站乘坐34路巴士。好吧，下午6点30分在咖啡店前的公交车站见面吧。听起来像一个计划。到时见。第四课，你打过篮球吗？嘿，你以前打过篮球吗？是的，我在高中时玩过一会儿。你为什么问？我本来想让一个小组聚在一起在公园打篮球。你想加入我们吗？听起来很有趣。
你在想什么日期和时间？星期六下午怎么样？我们可以在下午2点左右在公园见面。这对我有用。还有谁在玩？只有几个下班的朋友，他主要是为了娱乐和锻炼而已。太棒了，算我一个。我已经有一段时间没玩了，但是能锻炼一下，然后赶上所有人的时间，真是太好了。太棒了，我很高兴你能来。我们将在星期六下午2点在公园见。第5课，你住在哪里？那么，你住在哪里？我住在市中心附近的一间小公寓里。你呢？我住在郊区的一所房子里，离这里不远。这听起来不错。你喜欢住在郊区吗？是的，它比城市更安静，而且我有更多的空间。但我确实想念有时候能离所有餐厅和夜生活更近一些。我能理解。我喜欢住在城市附近，因为总有一些事情要做，但是可能会有点吵和拥挤。是的，我能看见。但至少你不必像我在郊区那样担心停车或交通。确实如此。而且，住在公寓里意味着我不必像在家里那样担心院子里的工作或维护。是的，这可能有点麻烦。但我确实喜欢拥有自己的后院，也喜欢与朋友和家人一起烧烤和聚会。听起来确实不错。也许有一天我也会有一所带后院的房子。第6课，你说什么语言？对不起，你会说什么语言？我会说英语。有什么我可以帮你的吗？哦，太棒了。我只是想知道，因为我听见你在和别人说话，但我无法完全分辨出那是什么语言。啊，我明白了。我实际上会说几种语言，所以我说的可能是英语以外的其他语言。你来自哪里？我来自德国，但我已经四处旅行了。我的英语不流利，所以我一直在寻找能说得好的人。好吧，如果你需要的话，我很乐意提供帮助。我还会说其他几种语言，比如西班牙语和法语。哇，太令人印象深刻了！你是怎么学会所有这些语言的？我在一个双语家庭长大，所以我从小就学会了2种语言。然后我在学校学习了西班牙语和法语，并在这些国家待了一段时间，这帮助我变得更加流利。这真的很酷。我希望我年轻时能学到更多的语言。现在开始永远不会太晚。你可以随时与语言交流伙伴一起上课或练习。这是个好观点。也许我会调查一下。谢谢你的建议。没问题，很乐意提供帮助。祝你学习语言好运。第7课，你在这里的大学学习吗？嘿，我只是好奇，你在这里的大学读书吗？是的，我愿意。
我已经进入学习心理学的第3年了。这真的很有趣。是什么让你决定学习心理学？我一直对人类思维的运作方式以及我们的思维和行为方式感兴趣。心理学似乎是我探索这些话题的理想领域。这是有道理的。其实我正在考虑自己回学校，我只是还不确定自己想学什么。你考虑过任何特定的领域吗？我对商业和经济学感兴趣，但我也在考虑计算机科学。我只是不确定该追求哪一个。好吧，重要的是要考虑一下自己热衷于什么，以及你能看到自己在职业生涯中做什么。你研究过这些领域的就业前景吗？是的，我有。这2个领域都有很好的工作机会，但我认为我需要做更多的研究，与在这些领域工作的人交谈，以更好地了解它的真实面貌。这是个好主意。你还应该考虑在这2个领域上一些课程或研讨会，看看你更喜欢哪一个。确实如此。谢谢你的建议，我很感激。没问题。祝你的决定好运。第8课，对求职面试感到紧张。嘿，我明天要去面试，我有点紧张。这是可以理解的。你在面试什么工作？这是一家软件公司的营销职位。我真的很想要这份工作，但恐怕我会搞砸面试。只要深吸一口气，记住你已经为此做好了准备。你拥有他们想要的技能和经验，否则，他们一开始就不会邀请你参加面试。我知道，但我担心自己会忘记该说些什么，或者对自己的话感到困惑。这是一种常见的恐惧，但请记住，在回答问题之前，花点时间收集一下自己的想法是可以的。而且，如果你不知道问题的答案，可以说你不确定，但你会尽力找出答案。确实如此。我只想给他们留下好印象，让他们知道我适合这份工作。做你自己，表现出你对这个职位的热情就行了。请记住，这不仅是他们面试你，还包括你采访他们，看看公司是否适合你。这是个好观点。谢谢你的建议，我现在感觉好一点了。没问题，你明白了。只要深吸一口气，睡个好觉，然后让他们看看你明天会有什么。祝你好运。第9课，对明天的考试充满信心。嘿，我明天要考试，我对此非常有信心。我已经学习了好几个星期了，我想我已经做好了充分的准备。很高兴听见。这是为了什么考试？这是给我的生物课的。我们将接受人体解剖学和生理学的测试。哇，这听起来像是一场艰难的考试。但是你感到自信真是太好了。你做了什么准备呢？我一定要上完所有课并记下详尽的笔记。我还每天查看材料并做练习题来测试我的知识。
我甚至创建了抽认卡来帮助我记住重要的术语和概念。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策略。我相信你会在考试中表现出色。只要确保睡个好觉，明天吃一顿健康的早餐即可。是的，我打算这样做。我只是很期待这场考试顺利结束，然后继续下一场考试。我明白你的意思。完成大型考试或项目总是让人松一口气。考试结束后，你的下一步议程是什么？好吧，本周晚些时候我还有其他几项任务要做，所以我可能会开始做这些任务。但我也很期待休息一下，做点有趣的事情。这听起来是个不错的计划。只要确保奖励自己在考试中的心情工作即可。祝你明天好运，我相信你会做得很好。第10课，你有几个孩子？嗨，对不起，我能问你一个问题吗？你有几个孩子？你好，我不介意你问，但我实际上没有孩子。你呢？哦，我明白了。好吧，我也没有孩子。不过也许有一天。是的，你永远不知道未来会怎样。你有侄女或侄子吗？是的，其实我有一个刚满2岁的侄子，待在他身边很有趣。太棒了！我有一个4岁的侄女，她总是精力充沛，让我时刻保持警惕。我敢打赌他确实如此。与孩子共度时光，并通过他们的眼光看世界，总是很有趣。当然，孩子们对事物有如此独特的看法，他们甚至可以使最平凡的活动显得令人兴奋。确实如此。好吧，和你谈这件事真是太好了。也许下次我们可以再聊一聊。当然，这听起来不错。祝你有美好的一天。第11课，保持身体健康的方法。你好，我忍不住注意到你背着一个健身包。你经常锻炼吗？嗨，是的，我会尽量保持活跃，每周至少锻炼几次。对我来说，保持身体健康很重要。很高兴听见。我一直在努力恢复自己的体型。你有什么保持动力和保持健康的秘诀吗？当然，我认为关键是找到自己喜欢的东西并坚持下去。对我来说，我喜欢把事情混在一起，做不同的锻炼，比如举重、有氧运动和瑜伽。它有助于保持有趣性并防止无聊。这是个好主意。我本来想自己尝试瑜伽。你对初学者有什么建议吗？当然，我建议从初学者课程开始，或者找一段专门针对初学者的 YouTube 视频。那里有很多资源，所以很容易找到适合你的东西。好吧，我一定会调查的。你还有什么保持健康的饮食小贴士吗？当然，我尽量均衡饮食，多吃水果、蔬菜、瘦蛋白和全谷物。
我也尽量避免食用加工食品和含糖饮料。这是很好的建议。我得试着把这些东西纳入自己的饮食中。谢谢你的提示。没问题。在健身之旅中帮助他人总是很棒的。继续努力，祝你好运。第12课，这个周末去海滩。嘿，这个周末你有计划吗？不，还没有。你为什么问？好吧，我本来想这个周末去海滩的。天气本来应该是阳光明媚和温暖的，我可以稍微休息一会儿离开城市。这听起来是个好主意。我也可以休息一下。你想去哪个海滩？我本来想去琼斯海滩的，离这里不远，这是一个漂亮的海滩，有很多活动可以做。是的，我听说过琼斯海滩的好消息。你认为我们能在那里做什么？我们可以租一些自行车沿着木板路骑行，或者我们可以租一艘桨船去探索海湾，或者我们可以在沙滩上放松身心，沐浴阳光。这些听起来都像是有趣的活动。我想骑自行车去探索。我们计划在星期六早上在那里见面，怎么样？对我来说听起来不错。你想什么时候见面？我们早上10点见面怎么样？这时我们有足够的时间到达那里，开始新的一天。这对我有用。我真的很期待。我也是。在沙滩上度过美好的一天。第13课，讨论在超市买什么。嘿，你在杂货店购物时需要任何帮助吗？当然，谢谢。我想决定本周要买什么。我可以帮忙解决这个问题。这周你打算做什么？好吧，我想做一些健康的饭菜，但我不太确定该买什么。一些瘦肉蛋白质怎么样？比如鸡肉或鱼。你也可以买一些蔬菜做沙拉或炒菜。这听起来是个好主意。我还想买点水果当零食。当然，苹果、香蕉和葡萄是不错的选择。你也可以买一些坚果或奶酪来补充蛋白质。好观点。我还需要买一些主食，比如面包、意大利面和米饭。是的，手头有哪些总是件好事。你需要零食或甜点吗？不是真的，但我本来想买点酸奶和格兰诺拉麦片作为早餐。听起来是个不错的计划。你有任何过敏或饮食限制吗？不是真的。但我确实尽量保持健康饮食，避免食用加工食品。太棒了！让我们先从蛋白质和蔬菜开始，然后我们可以继续讨论其他食物。第14课，我们孩子的活动。嘿，孩子们一切怎么样？他们过得不错。
谢谢你的提问。他们一直忙于活动。很高兴听见。他们现在参与了哪些活动？好吧，我儿子在踢足球，我女儿正在上舞蹈课。太棒了！他们享受的怎么样？他们似乎真的很喜欢他。我儿子的足球水平每天都在提高，我女儿总是在家里跳舞。太棒了！你有没有想过让他们参加任何其他活动？其实我有，我本来想让我的儿子上空手道，让我的女儿上美术课。这两者听起来都是不错的选择。空手道是孩子学习自律和专注力的好方法，美术课可以帮助孩子提高创造力和表达能力。是的，我同意。我只想确保他们全面发展，有机会尝试不同的东西。当然，对于孩子来说，获得各种体验并找到自己喜欢的东西很重要。第15课，我儿子上学快迟到了。嗨，一切还好吗？我注意到你今天早上似乎有点慌张。啊，这是一个艰难的早晨。我儿子上学快要迟到了，我们几乎没准时到达。哦不，发生了什么？出什么事了吗？不是真的。尽管我多次提醒他快点，但他只是在度过美好的时光做好准备。这可能令人沮丧。他通常早上有点慢吗？是的，不幸的是，我不确定为什么即使我们很着急，他似乎也无法更快的移动。可能是很多事情。也许他晚上睡眠不足，或者可能他不是一个早起的人。这是个好观点。我得确保他有足够的休息时间，看看这是否有帮助。他也有可能在学校感到压力或不知所措。你注意到他最近行为有什么变化吗？想一想，他似乎比平时更焦虑了。也许我应该和他谈谈，看看一切是否还好。是的，这是个好主意。与我们的孩子一起检查并确保他们在情感和身体上都表现良好，这一点总是很重要的。第16课，职业道路。嘿，你有没有想过自己想走什么职业道路？是的，我最近一直在考虑这个问题。不过，我还不太确定自己想做什么。这是可以理解的。从长远来看，要弄清楚自己想做什么可能很困难。是的，看来其他人都想通了。我觉得我是唯一一个不知道自己想做什么的人。相信我，你并不孤单。很多人在生活中对自己想做的事情一无所知，有时候感到有点失落是正常的。我想这是真的，但我觉得我需要尽快弄清楚，否则我会永远陷入我讨厌的工作中。找到自己喜欢的职业绝对很重要，但探索不同的选择并尝试不同的事情也是可以的。
这是个好观点。对于如何弄清楚自己想做什么，你有什么建议吗？好吧，想一想你热衷于什么和你擅长什么可能会有所帮助。与不同领域的人交谈，看看有没有什么能激起你的兴趣，也可能会有所帮助。这是个好主意。我得开始做一些研究，看看那里有什么。请记住，花点时间尝试不同的事情是可以的。最重要的是你能找到自己喜欢的，能让你开心的东西。第17课，预约医生的原因。嘿，我听说你今天预约了医生，一切还好吗？是的，一切都很好。我只需要做个检查，然后确保一切都很好。很高兴听见。我本来想自己去看医生，但我一直推迟了。真的吗？有什么困扰你需要去检查的吗？是的，我最近胸口有点痛。我不确定这是否很严重，但我想我应该去检查一下。是的，当然。在健康方面，安全总比后悔好。我知道，我只是讨厌去看医生，总是很麻烦。我明白了，但你的健康很重要。另外，最好在任何潜在问题恶化之前尽早发现它们。你说的对，我得尽快安排预约，然后把它处理好。好主意。而且，如果你需要有人来寻求支持，我在这里等你。谢谢，我很感激。有人在那里帮助平息紧张情绪总是很不错的。当然，这就是朋友的目的。第18课，如何重启计算机。嘿，你知道如何重启电脑吗？我的似乎跑得很慢。是的，重启电脑可以帮助解决这个问题。你知道怎么做吗？不是真的。我通常把它关掉然后再打开，但我不知道这是否是正确的方法。实际上，你就是这样做的。只需进入开始菜单，然后单击关闭。完全关闭电源后，你可以将其重新打开，应该可以开始了。哦，好吧。这听起来很简单。是的，这是解决许多常见计算机问题的简单方法。有时，只要重新启动它就可以清除任何故障或性能降低。这是有道理的。谢谢你的建议。没问题。如果这不起作用，我们可以尝试其他一些方法来对您的计算机进行故障排除。那太棒了。我不是很精通技术，所以我可以尽我所能提供的所有帮助。别担心，我已经为您准备好了。让我们先尝试一下重启，看看进展如何。第19课，关于我的新女友的好消息。嘿，我想和你分享一些好消息。我最近开始和一个新朋友约会，一切进展顺利。哇，太棒了 QC News。
我真为你高兴。告诉我更多关于他的信息。她的名字叫艾米丽，她非常聪明、滑稽和善良。几周前，我们在一个共同的朋友聚会上见面，马上就达成了协议。太棒了！听起来你们两个的关系很好。是的，我们确实如此。我们有很多共同点，我真的很喜欢和她在一起。我很高兴听到这个消息。找到一个能让你开心的人总是很不错的。当然，我只是想和你分享这个消息，因为你真是个好朋友，我很重视你的意见。好吧，我很荣幸你足够信任我，能和我分享这件事。我很高兴看到你开心。谢谢，我很感激。我真的觉得 Emily 可以成为一个特别的人，我很高兴看到事情的发展。我也为你感到兴奋。只要记得慢慢来，享受这一刻即可。绝对可以。我不想着急，我想确保我们俩都达成共识。这是个好方法。我敢肯定，对你们俩来说，一切都会很顺利。第20课，如何做蛋糕。嘿，你以前做过蛋糕吗？是的，我有。你为什么问？好吧，我本来想为朋友的生日做一个，但我不知道从哪里开始。做蛋糕并不难，但确实需要一些时间和精力。你想做什么样的蛋糕？我本来想做一个巧克力蛋糕，这是我朋友的最爱。好吧，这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你需要一些基本食材，如面粉、糖、鸡蛋和可可粉。你手上有哪些吗？我有一些面粉和糖，但我不确定其他食材。没关系，你可以很容易的在杂货店买到它们。准备好所有食材后，您需要按照食谱说明将它们混合在碗中。听起来很简单，但是糖霜呢？我该怎么做？制作糖霜也很简单。你需要黄油、糖粉、香草精和牛奶。将它们混合在一起，直到获得光滑的稠度，然后在蛋糕冷却后将其涂在蛋糕上。明白了，我想我能应付。谢谢你的提示。没问题。烘焙可能很有趣，你的朋友会感谢你为制作蛋糕所付出的努力。第21课，选择一部新手机。你好，我正在考虑买一部新手机，你能给我一些建议吗？当然，你在新手机中寻找什么？好吧，我想要一款屏幕大、相机质量好、电池续航时间长的东西。我建议你看看三星或苹果的最新机型。两家公司都提供具有出色相机质量和长电池寿命的手机，但是它们可能有点贵。是的，我听见了。还有更实惠的选择吗？是的，
你可以考虑看看小米或 OPPO 等公司的一些终端手机。它们提供良好的性能和相机质量，但价格较低。这听起来是个好主意。你有什么特定的模型吗？对于屏幕大、相机质量好、电池续航时间长的中档手机，我会推荐 OPPO Reno 5 Pro 5G 或小米 Redmi Note 10 Pro。感谢您的建议，我将研究这些型号，并将它们与三星和苹果的选项进行比较。没问题。在购买之前，别忘了阅读评论并做一些研究。祝你好运！第22课，加薪。嘿，你听说过今年加薪的消息吗？还没有，但我希望我们能很快听见。你在等加薪吗？是的，我想我应该得到一个。我已经在公司工作了3年，还承担了很多额外的责任。这绝对是要求加薪的好理由。你准备好案子了吗？是的，我一直在追踪自己的成就，并列出我所做的所有额外工作。我计划安排一次与我的经理会面，尽快讨论这个问题。这是一个很好的开端。你也可以研究你在行业中职位的平均工资，看看你的薪水是否公平。这是个好主意。你还有其他谈判加薪的技巧吗？我想说要有信心，不要害怕问你认为自己的价值。确保以清晰简洁的方式介绍您的成就和额外工作，并准备好讨论您的经理可能提出的任何潜在异议。谢谢你的建议。我有点紧张，但我也很高兴有可能获得加薪。我相信你会做得很好。祝你会议好运。第23课，如何提高我的数学技能？嘿，关于如何提高我的数学能力，你有什么建议吗？当然，你具体在努力解决什么？我只是觉得我总体上不太擅长。我在使用代数和几何等概念时遇到了麻烦。好吧，第一步是定期练习。你可以尝试每天解决数学问题，以增强自己的技能和信心。这是个好主意，但我不确定从哪里开始。你可以考虑购买数学工作簿或使用可汗学院或 Mathway 等在线资源。两者都提供练习问题和视频教程，以帮助您理解不同的概念。这听起来很有帮助，但是在考试和考试中我也会感到紧张。你对此有什么建议吗？减少考试焦虑的一种方法是做好充分的准备，确保定期学习和复习，这样你才能对自己的能力充满信心。在考试前做一些放松练习也可能有帮助，例如深呼吸或可视化。谢谢你的建议，我一定会尝试这些技巧，看看它们是否能帮助我提高数学技能。没问题，只要记住对自己要有耐心，不要放弃，
数学可能具有挑战性，但通过练习和奉献精神，你可以进步。第24课，延迟办理我们的航班登机手续。嘿，我想我们要迟到办理登机手续了。我们应该怎么做？那不好，我们应该打电话给航空公司，让他们知道。你认为他们能为我们预留航班吗？这是可能的，但我不会指望的。我们仍然应该努力尽快到达那里。好吧，去机场最快的方法是什么？我们可以乘出租车或优步，这将是最快的选择。这是个好主意。但是如果有交通怎么办？我们最终还是会迟到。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可以尝试在线办理登机手续，并在到达机场之前领取登机牌。这样我们就可以直接去安检处跳过值机柜台。好吧，这是有道理的。但是如果我们有行李要检查呢？我们可以在值机柜台询问航空公司代表，他们是否可以将我们的行李加急送到飞机。有时他们可以这样做来帮助迟到的旅行者。这让人松了一口气。知道我们有一些选择，我感觉好多了。只要记得保持冷静和专注。如果我们迅速有效地采取行动，我们仍然可以飞行。谢谢你的建议。我们给航空公司打电话开始吧。第25课，神奇的旅行。嘿，你还记得我们上个月的法国之行吗？当然，太神奇了。食物、风景，一切都太棒了。是的，我也喜欢这里的食物。我想我从所有的牛角包和奶酪中体重增加了几磅。哈哈，我也是。但这是值得的。还记得埃菲尔铁塔吗？晚上太美了。哦，是的，那绝对是亮点之一。而且我喜欢卢浮宫博物馆。我们在那里看到了很多著名的艺术品。当然，我们还去了凡尔赛宫，对吧？是的，那是一座如此宏伟而美丽的宫殿。我感觉自己仿佛被时光倒流了。那法国的乡村呢？风景太令人叹为观止了。哦，是的，连绵起伏的丘陵和葡萄园风景如画。这是放松野餐的理想场所。总的来说，这是一次了不起的旅行。我等不及有一天要回去了。我也是。也许我们可以很快再计划一次旅行。那太棒了。让我们开始研究和计划下一次冒险。第26课，你喜欢我们的动物园之旅吗？嘿，你喜欢我们昨天的动物园之旅吗？是的，太棒了。我喜欢近距离观察所有不同的动物。我也是。狮子太雄伟了，大象又很大。我想我最喜欢的动物是猴子，它们既好玩又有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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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想我
我还喜欢看爬行动物，尤其是大蛇和鳄鱼。它们很吓人，但很迷人。是的，它们绝对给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但我必须承认，看到一些关在小笼子里的动物，我有点难过。我明白你的意思。重要的是要记住，虽然动物园可能是一个有趣的游览场所，但动物仍然是值得尊重和适当照顾的生物。确实如此。我希望动物园能好好照顾动物，为它们提供一个舒适健康的环境。同意。但总的来说，这是一次有趣的经历，我很高兴我们能一起度过一天。我也是。让我们尽快计划另一场冒险吧。第27课，更快地获得驾驶执照。嘿，你有没有想过再拿到驾照？是的，我真的很想尽快收到，但我不确定该怎么做。好吧，加快这个过程的一种方法是参加强化驾驶课程。这样，你可以在更短的时间内学习到你需要知道的一切。这听起来是个好主意，但我不确定我是否有时间。我一周工作很长时间。这是可以理解的，但是有些驾校提供的周末课程或晚间课程可能更适合你的日程安排。我不知道。我得调查一下。我担心的另一件事是驾驶考试。我听说这可能很困难。是的，这可能具有挑战性，但是通过练习和准备，我相信你会做得很好。你也可以考虑聘请一名驾驶教练来帮助你准备考试。这是个好主意。在我参加考试之前，我一定要确保我已经做好了充分的准备。绝对可以。请记住，获得驾照将带给你更多的自由和独立性，因此值得努力尽快获得驾照。谢谢你的建议。我将开始研究那些强化课程，看看哪些课程对我有用。第28课，减小 Excel 文件的文件大小。嘿，你能减小我们正在处理的那个 Excel 文件的文件大小吗？不是真的。我尝试删除一些数据并减少纸张数量，但是文件大小仍然太大。一种选择是压缩文件。Excel 具有内置的压缩工具，可以减小文件的大小。我不知道。如何压缩文件？很简单，只需转到文件菜单，单击另存位，然后选择将文件另存为压缩文件的选项。这将在不影响数据的情况下减小文件的大小。这是一个很棒的提示。如果那不起作用怎么办？另一种选择是删除任何不必要的格式，例如单元格边框或阴影，因为它们会占用大量空间。你也可以尝试删除任何对数据不重要的图像或图表。好的，我会试试这些建议。我还能做些什么吗？是的，您也可以尝试以其他格式保存文件，例如 CSV 或 Text， 它们通常是较小的文件类型。好吧，我会试一试。谢谢你的帮助。
第29课，增加月收入的方法。嘿，你最近有没有想过增加收入的方法？是的，我有。我一直在努力存更多的钱，但我也想找到赚更多钱的方法。赚更多钱的一种方法是从事兼职或创办一家小企业。这样，您就可以在常规工作之外获得额外的收入来源。我已经考虑过了，但我不确定自己是否有时间从事兼职或做生意。另一种选择是明智的投资你的钱。你可以从开设储蓄账户或投资股票开始，随着时间的推移，股票可以产生被动收入。这听起来很有趣。你有关于如何入门的提示吗？当然，首先做一些研究，然后对不同的投资选择进行自我教育。您也可以考虑咨询财务顾问以获得专家建议。好吧，我会做一些研究，看看我的选择是什么。谢谢你的建议。没问题。请记住，在投资时保持耐心并做出明智的决定很重要。祝你好运。好吧，我会试一试。谢谢你的帮助。第30课，童年记忆。你有珍惜的童年回忆吗？是的，我愿意。我最美好的回忆之一是我的家人过去在夏天去露营。我们会花几天时间徒步旅行、游泳，晚上在火炉旁烤棉花糖。这听起来很有趣。我记得在我们家附近的公园里和我的兄弟姐妹和朋友一起玩过。我们过去经常玩捉迷藏，添加标签，甚至用树枝和树叶建造堡垒。这听起来像是与朋友共度时光的好方法。我还记得花了好几个小时玩我的玩偶，并为他们创造虚构的世界。我曾经喜欢建造模型飞机和汽车。这是一种非常有趣且具有挑战性的爱好，使我忙了好几个小时。这些童年记忆如何伴随我们一生，真是太神奇了。它们使我们想起了小时候的快乐和奇迹。绝对可以。我认为重要的是要保留这些记忆并将其传递给子孙后代，这样他们才能体验到我们所经历的同样的快乐。是的，我同意。童年的回忆确实很特别，值得珍惜。第31课，快递服务。你以前使用过快递服务吗？是的，我有。我用过几次把重要的文件和包裹寄到不同的城市。这很有趣。您在快递服务方面的体验如何？很不错。他们非常专业和高效，包裹准时送达，状况良好。很高兴听见。我以前也用过快递服务给住在另一个城市的朋友寄生日礼物。包裹准时送达，我的朋友很喜欢这份礼物。太棒了！我认为快递服务非常方便可靠，尤其是当你需要紧急寄东西或送到遥远的地方时。
是的，我同意。它们是传统邮件服务的绝佳替代方案，尤其是在您需要跟踪包裹并确保包裹安全到达目的地时。绝对可以。如今，通过在线平台和移动应用程序预订快递服务也非常容易。确实如此，它使整个过程非常方便和轻松。将来我一定会再次使用快递服务。我也是。无论人们身在何处，这都是与他们保持联系和发送重要内容的好方法。第32课，你昨晚看了足球比赛吗？你昨晚看了足球比赛吗？是的，我做到了。这是一场了不起的比赛。你支持哪支球队？我在为主队加油。他们打得非常好。是的，他们做到了。但是客队也非常强大，直到最后都是一场近距离的比赛。确实如此，看着真的很令人兴奋。我一直都坐在座位的边缘。客队的前锋确实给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他打进了2个进球，差点拿到了帽子戏法。是的，他绝对是这场比赛中的佼佼者。但是主队的防守也非常扎实。我同意。他们在阻止客队的进攻方面做得很好。守门员也做出了一些惊人的扑救。总的来说，这是一场非常均衡的比赛。两支球队都打得非常好。是的，这是一则很棒的足球广告。正是这样的游戏使这项运动在世界范围内如此受欢迎。绝对可以。我等不及要看这两支球队的下一场比赛了。这将是又一场令人兴奋的比赛。第33课，世界上最好的旅行的点。那么，你认为世界上哪个城市最适合旅行？这是一个棘手的问题。那里有很多令人惊叹的城市。是的，我知道。但是，如果你必须选一个，那会是哪一个？就我个人而言，我真的很喜欢巴黎。建筑、食物、博物馆等一切都太美了。我明白你为什么要这么说。巴黎绝对是旅行者的热门选择。那你呢？你会选择哪个城市？对我来说，一定是东京。这是一座世界上独一无二的城市。传统和现代文化的融合令我着迷。我从未去过东京，但我听说那里太神奇了。那里的食物和技术应该给人留下深刻的印象。绝对可以。而且那里的人非常有礼貌和友好。这确实是一种独特的参观体验。我完全明白你为什么要这么说。令人惊讶的是，不同的文化能够为旅行提供如此不同的视角。是的，这就是它的美妙之处。没有哪个城市最适合旅行，这完全取决于你个人的感受。第34课，你为什么昨天缺席？
嘿，我注意到你昨天没参加聚会，发生了什么？对不起，我没能做到。我有一些意想不到的工作需要紧急完成。没关系，我只是想知道一切是否还好。但是我们想念你。谢谢，你这么说真好。聚会怎么样？很不错，我们度过了愉快的时光。我们谈了很多不同的事情，然后互相了解了一下。听起来很有趣。对不起，我错过了。不用担心，将来还会有其他聚会。但我希望你的工作一切顺利。是的，这只是需要我立即关注的事情。但是现在一切都解决了。很高兴听见。希望我们能在下次聚会上见到你。当然，我一定会清理好日程安排。谢谢你来看我。第35课，提高英语水平的方法。嘿，我注意到你一直在努力提高英语水平。怎么样了？一切都还好，但我觉得我还有很长的路要走。我明白，学习一门新语言可能具有挑战性。你有没有尝试过任何特定的方法来提高你的英语水平？我一直在通过阅读书籍和文章，看带英文字幕的电影和听播客来练习语法和词汇。这些都是好主意。你可以尝试的另一件事是与英语为母语的人交谈或加入英语对话小组。这是一个很好的建议。我会调查的。另外，不要害怕犯错误。这是学习过程的自然组成部分，练习的越多，你就会变得越自信。你说的对，我得别再担心犯错误了，多练习就行了。绝对可以。请记住，提高英语需要时间和耐心，因此，如果您没有立即看到结果，请不要灰心。谢谢你的建议，我真的很感激。我会继续练习，希望我能很快提高我的英语水平。第36课，我丢了钱包。嘿，怎么了？我想我今天早上上班的路上把它弄丢了。我到处都在找它，但我找不到。你检查口袋和包了吗？是的，我做了好几次。我甚至回退了脚步看看有没有把它丢到某个地方。你打电话给银行取消信用卡了吗？是的，我一意识到钱包不见了，就这样做了。我还报告说我的身份证丢失了。听到这个消息我很抱歉。你需要我的帮助吗？其实，是的。在我能解决银行的情况并获得一张新的银行卡之前，你能借点现金给我吗？当然，没问题。你需要多少？刚好足以支付我直到明天的费用，大概是$50。好吧，开始吧。如果还有什么我可以帮忙的，请告诉我。
非常感谢，我真的很感激。第37课，这个公园很漂亮。哇，这个公园很漂亮，树木和花朵是如此丰富多彩。我知道，对吧？而且鸟儿的声音太平静了。今天是外出的完美日子，天气恰到好处。绝对可以。我喜欢有这么多的家庭和情侣享受公园的乐趣。是的，很高兴看到这里的每个人都玩得很开心。你最喜欢公园的哪一部分？我真的很喜欢那边的湖，这里既平静又宁静。那是个好地方，而且我喜欢公园里散落着这么多长椅和野餐桌。是的，这是放松和野餐的好地方。孩子们似乎在操场上玩得很开心。当然，在城市中心看到这么多的绿色空间真是太好了。我同意，这个公园确实是一颗宝石。第38课，你有没有感染过计算机病毒？嘿，你以前有没有感染过计算机病毒？不幸的是，是的。处理起来真是令人头疼。是的，我最近也有一个。我不小心下载了一些富有病毒的软件。太粗糙了。你做了什么来修复它？我试过运行病毒扫描，但没有发现所有内容。所以，我必须将系统恢复到病毒进入之前的某个程度。那行得通吗？谢天谢地，确实如此。之后我还确保安装了一些更好的防病毒软件，以防止这种情况再次发生。打得不错。在保护计算机方面，主动出击总是更好的。绝对可以。我艰难地吸取了教训。第39课，我们的新邻居。嗨，你见过我们的新邻居了吗？不，我还没有机会见到他们。为什么？你已经见过他们了吗？是的，我做到了。他们看起来像非常好的人。他们介绍了自己，甚至主动提出要帮我把一些箱子搬进我的房子。很高兴听见。有友好的邻居总是件好事。他们长什么样？他们是一对30多岁的年轻夫妇。男人身材高大，短发，女人长卷发。我想我昨天见过他们。他们在卸一辆行驶中的卡车，对吧？是的，就是他们。他们看起来非常以家庭为导向，脚踏实地。我们应该邀请他们过来吃晚饭。这是个好主意。能更好的了解他们真是太好了。你对做什么有什么建议吗？也许我们可以开个聚餐，然后每个人都带点东西。这样我们就可以尝试不同的菜肴，对任何一个人来说都不会太费力。这是个好主意。我会做沙拉，
也许还有一些开胃菜。那你呢？我去做一些烤鸡肉和蔬菜。我在烤架上很不错。听起来很好吃。我们什么时候应该邀请他们过来？下周六怎么样？这应该让他们有足够的时间安顿下来，我们都能更好的了解彼此。太棒了！下次见到他们时，我会和他们谈谈，然后告诉他们。我真的很期待。有好邻居真是太好了。第40课，最喜欢的电视节目。嘿，你最近看过什么好看的电视节目吗？是的，我有。我刚开始看这个名为《皇冠》的新剧集。这是一部关于伊丽莎白二世女王生平的历史剧。哦，我听说过那个。我还没看过，但听起来很有趣。你喜欢它什么？好吧，我真的很喜欢了解王室的历史和那个时期的政治事件。该节目的制作价值惊人，表演也很棒。这听起来很棒。我一直在看这个名为《绝命毒师》的节目。这是关于一位高中化学老师在被诊断出患有癌症后开始做饭和出售冰毒以养家糊口。哇，听起来很激烈。好吗？是的，真的很不错。剧情非常引人入胜，表演也是一流的。该节目赢得了许多奖项，包括多个艾美奖。我得去看看。你还有其他建议吗？让我想一想。哦，你看过《怪奇物语》吗？这是一部以20世纪80年代为背景的科幻斜线恐怖系列。是的，我有。我喜欢它。角色非常发达，故事情节真的很有趣。我完全同意。该节目将幽默、悬疑和内心完美融合。我等不及下个赛季问世了。这里也一样。这绝对是我最喜欢的节目之一。感谢收看，请订阅我们的频道并观看我们频道的更多视频。